在上期节目中，我们花了2个小时挖了这个史莱姆区块，在这里呢，上下一共有4层。那么这个史莱姆农场的原理呢，就是通过这个史莱姆区块能够刷史莱姆，然后再通过这边的铁傀儡吸引它的仇恨，让它跳到下面的岩浆块，并且将它给处死。那么下面呢，是通过一个漏斗矿车进行收集的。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的收集装置有多少粘液球了。我们这里看到呢，已经有10多组啊，那么这个数量呢，已经是完全够我们前期来使用了。那么之前呢，也有很多小伙伴问，为什么他的史莱姆农场不刷史莱姆呢？可能你的史莱姆区块可能找的不对，这是原因之一。那么第2个原因呢，也许是你挂机的时间不够长，你需要再多花点时间来挂机。那么第3种原因呢，可能就是你离这个史莱姆农场太近了。那么我们知道刷怪的范围呢，是在24格之外到127格之内的范围，所以你如果离这个农场太近，它是不会刷出史莱姆的。当然也有人说可以把周围的矿洞把它给点亮，这个大可不必，前期我们没有必要花这么大的力气把旁边的洞给点亮，缩小这个刷怪的范围，使这个农场的效率提高。那么前期呢，我认为这样没有太大必要，因为这些产量完全够我们前期使用。如果我们后期需要大量的粘液球的话，我们可以再制作效率更高的史莱姆农场。又到了我们读评论的环节了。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我们将要读哪些观众们的评论呢？好，我们来看第一个这位观众呢叫 Smart Cuber， 怎么又是你啊？怎么就你的问题这么多？他说有粘液球掉在最下面，平台上收集不到怎么办？那么这个问题呢，我们可以往那个平台里面再挖一格，对不对？把那个铁轨再往里面挖一格。好，我们来看第2条评论，超可爱的大大，他说我挖的史莱姆区块就是不刷史莱姆。那么这个问题呢，在我刚刚也说过了，有可能是你离史莱姆农场太近了，必须要在24格之外，而且呢你挂机的时间啊还得足够长，所以呢你需要挖完史莱姆农场，你可以再去干点别的事情。好，我们来看第3条评论，他说枪个贝斯，你查史莱姆区块是输种子就行，不用管版本的吗？我上次查了，看到里面它没有可以选择版本的，也就是说从远古版本到现在的版本，史莱姆区块应该是没有任何的变化的。我们来看下一位，这位名字叫没名字啊，他说史莱姆农场能建在海底吗？我觉得建在海底应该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啊，因为海底下矿洞比较少，所以应该是能够提高一定的效率的。好，我们再看下一个，这位名叫 Milk， 他说刷铁机要往上叠加需要高多少格？那么这个问题呢，铁傀儡啊，它需要离开那个村民，离开上面那个村民将近20格左右啊。如果在20格之内，它上面就不会再刷铁傀儡了。好，我们来看下一个。好，他说新版刷铁塔床的机制能不能讲一下床的机制？那么这个床的机制能够讲些什么呢？总之村民他会自动的寻路到床啊，这一点是肯定的。那么其他的有其他小伙伴如果知道关于床更多的一些信息的话，你可以在弹幕或者在评论里面回复一下这位观众。好的，我们来看下一个无语东兴他说史莱姆农场还有没有更简单的这个没有。好，我们来看最后一个你好莫低了他说刷史莱姆和高度有关吗？比如说越低效率越高这是对的。当然在 Y1 的地方效率最高， Y2 就少了很多，然后 Y3、Y4 后面就更加的少。听他们说听其他人说这是一个导数的关系还是什么关系总之你要效率最高，那就坐在 Y1， 也就是你必须要破基岩。你说你们这些人真的是有恶趣味难道都喜欢争着要上坟墓吗？出生点的地可是很贵的总不能让你们全都上这个墓吧？要像这样发展下去的话，我录几期视频，那我家岂不是要变成公墓了？我们今天要来做一个繁殖机，我们先上到这个刷铁塔上面来。这边呢，先到它的旁边来搭几个方块，我们直接就在刷铁塔旁边来做一个繁殖机，这样最方便。做繁殖机呢，首先要做一些床，让我们爬到这上面来，要在这一头放几张床。由于这个1:14的版本呢，繁殖村民我们知道是需要床的，床的数量就决定了村民的数量。我们不光要给这些村民投食，还要有足够的床。那么这些床呢，必须村民要寻路能够寻到这张床才行。好，这里我们放的床越多越好。然后呢，还要插上火把，否则你的村民最后死都不知道怎么死的。然后在这里放上活板门，这样我们也方便进出。然后再到刷铁机这里拿一些铁，这里呢把铁合成矿车，
那么有了矿车之后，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矿车把村民运送到那边去。这里的铁轨还没有把它点亮，放下拉杆拉开。这里呢，我们可以用这个活板门啊，再次用这个活板门大法把自己给拍倒啊，这样就可以进去这样1格高的空间。这边的火把把它给移开，因为我们待会要在里面也要放一个活板门，但是呢，这个活板门我们就先不慌放吧。我们先放矿车啊，把这个村民给装走。好，他已经上车了，再放上活板门啊，这样我们就可以出来。我们过来看一下，看这边村民怎么样了。好，他已经停在这里了。我们把墙把它给堵上，但是这样我们怎么出去呢？在这里放一个方块吧，然后把这矿车给打掉。我们接下来拿这个矿车再去运送第2个村民。好，我们可以跳出来。那么村民呢，他是跳不出来的。这边我们再到里面来。好，第2只村民也把它给运过来了。哎，我的头！好，现在呢要给这个村民投食啊，这样它才能够繁殖。亚 C 雷，快亚 C！ 好，已经产生了哲学的味道了。哎，但是它有点生气，那么也就是说明呢，它寻路没法寻到这个床。所以这里还是出了点问题啊，要把它打开。这上面必须要用活板门才行，不然他们会生气的，就无法生出小猴子啊。我们再来观察一下，看他们能否再次冒出爱心。在繁殖完村民之后，我们要在这边继续做村民交易所。首先呢，我们在地上放上这个压力板，这些压力板的位置啊，就是最后村民要站的坑位。再来到史莱姆农场。我们需要刷一些铁轨，由于我们做村民交易所啊，需要激活铁轨。这里呢，再拿一些粘液球，把它合成粘块，用来刷铁轨。这个刷铁轨机我们就坐在这里。地上呢，先放上一些熔炉，那么这个熔炉是不会被粘块粘走的，所以呢，这个粘块我们就可以大胆的放在地上。这里放上侦测器，然后再放上我们需要刷的铁轨，再放上这个漏斗矿车，用来收集铁轨。这一头呢，放一个菊花朝上的侦测器。然后在侦测器的这一边放上一个粘性活塞，接下来呢，我们做一个开关，放在这里。好，拉杆放上，再拉开，再把关闭。好，铁轨呢就可以被这个震动的矿车给收集到。我们继续来做这个村民交易所。这下面呢，我们要全都插上红石火板。那么我们先把这个地给挖开，拿出我们的红石火板，在每个压力板的这个草方块的这一面插上红石火板。那么当村民下车站到这个压力板上面呢，这个红石火把就会熄灭。那么下一次矿车过来就不会在这里下车了。好，我们把这个动力铁轨和激活铁轨交错的放，然后再把这个火把都给盖住。同时呢，这里的动力铁轨也要把它给激活。最后要在前面的坑里面放上栅栏，这样村民下车就不会到处乱跑了。铁轨的后面我们再盖上半砖，盖上这个半砖的作用呢，是为了让村民下车啊，就只能够从前面的压力板那里下车，这后面都是不能够下车的，所以要把这个木板把它给围好，顶上的木板也把它围好。好，再到繁殖机这里倒一桶水，让这些村民全都流到这个角落里面去。接下来我们就可以从这个角落把这个村民把它给装出来。那么这样呢，这个村民就可以被我们乖乖的关进这个村民交易所，我们就能够很方便的跟他们来进行交易了。好的，那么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呢，就在这里告一段落了。如果你还有什么对游戏不清楚、不明白的地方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跟其他的小伙伴一起来讨论讨论吧。或许在下期的节目中，我会将你的评论贴在我的存档里哦。好的，那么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